干嘛呀？又下雨这么高。哎呀，在家好好补状态吧。哎呀，再过2天回去了，再耍2天。现在刚才下好大的雨啊。一回到就下雨。怎么办啊？那你干嘛又出去不了？要不然带你去南宁耍2天。去了南宁就直接回去了吧？我去，这是急啥啊？差不多了，过来今天耍1天，再去耍2天、3天了，可以了。我看着老大起了没有？行吧，先叫老大嘛。快点叫老大。真的是刚回到家，一回家就下雨下个不停。老大，起来了，老大，起来，走，去潇洒去了。走，去哪里？这回连回家都不好回了哦，路都淹完喽。这个水太深了，干到底盘了都，小车都不敢过来，人家。你们这边这个水真的，我不知道怎么说，这么夸张的吗？现在排不出去，这个小车都不敢过来，山体滑坡啊！这个雨下的真不得了。落雨淅淅啊！过来买点菜，回去吃饭吧。简简单单买点菜。老大，我们都差点回来不到了，我跟你说，外面水漫金山了，路都看不到了。我先提进去了，老六。菜买回来了啊，先搞起。好了，你洗的鸭肠，我把这个蔬菜弄起来啊。弄吧，我就把这个鸭肠洗了。鸭肠好吃，但是洗麻烦。我这个蔬菜好弄。鸭肠，哎呀，把这个鸭肠给它洗了，盐给它抓。放点面粉，再洗一道。鸭肠和这个一起炒吗？对啊，炒了1分钟，那你单一碟做。这么炒一炒起来。搞点辣椒。今天呢，有个四川人在这边呢，他说炒菜没点辣味的，没法吃，整点辣椒。OK， 来，放油这炒一下就香了。盛着来备用啊。炒得香了，就把这个配上放上去。好，准备锅了。来了，吃饭了。简简单单的开饭。哎，老妈吃饭了。那你就整个点行了啊，够没有？不够啊，不够，再整2杯。那这2天要多喝点。快喝这一杯，这个才对。哎，吃饭，开始吃饭。走，吃饭。来看一下阿拉炒的这个脆不脆啊？先整一口去。哎，老大，先不等你了哈。老大，哎呀，意思一样，哎呀。来 ，cheers 来嘛来。秧那个秧不是秧。羊嘛。这就是饮喝的意思嘛。羊就真的羊是羊，那羊羊个屁，就叫喝。Will you show me the future, turn the page? Always knew that I lose you.